能源巨头 BP 表示，它计划到2025年建造一座60兆瓦的大型绿色氢电厂，作为其 High Green Teesside 项目的第一步。在一个规模可能会显着增长的项目中，最初的设施可能只是第一步。一旦绿色氢工厂的第一阶段完成，该项目可能会发展到更大的设施。该设施的目的是使生产与需求相匹配，在本10年结束时使其电解能力达到500兆瓦。这将增加1吉瓦蓝氢灰 H2 的计划容量，由天然气制成，并使用碳捕获和储存。蓝色 H2 生产已经是已宣布的 H2 Teesside 计划的一部分。将绿色 H2 添加到项目中的原因是，就温室气体排放而言，它被认为优于蓝色。蓝色 H2 可能会使用碳捕获和储存，但在此过程中仍会排放一些排放物，特别是以甲烷的形式。Green H2 是使用可再生能源供电的电解法生产的，因此它在生产和使用中均无排放。BP 早期专注于绿色氢工厂生产的可再生 H2， 将供应重型燃料电池卡车。BP 负责 H2 的副总裁马特·威廉姆森表示，即使在蓝色 H2 取得实质性进展的情况下，该公司早期开始专注于可再生 H2 的原因是，这将为使用燃料电池的重型卡车提供清洁的燃料供应。10月 ，BP 与戴姆勒卡车签署谅解备忘录，共同开发英国商业卡车行业的加油站网络。两家公司发布了一份联合声明，特别提到了一家使用可再生能源为电解提供动力的绿色氢工厂。High Green 是它的供应端，威廉姆森在最近的媒体采访中说。他继续指出，最初的60兆瓦设施将有足够的容量，以满足1300辆大型卡车的燃料需求，取代英国道路上的车辆，否则这些车辆将使用柴油提供动力。感谢您选择氢燃料新闻网，不要错过免费访问我们的独家电子书的机会，立即注册。在 HFN 上关注这个故事和更多信息。